先生最长的口琴和弦口琴，一个和弦它有八个孔，音色最为厚重扎实的贝斯口琴，主要用于蓝调流行乐的十孔口琴。还有这拥有完整音阶能力的半音阶口琴呢，进入口琴的世界，每人活力充沛，气势十足。数十位乐龄者经过十多年的研修口琴，不止拥有多项傲人的成绩，11月18号将在基隆市议会举办公益慈善音乐会。透过我们的曲子来传达给弱势团体的一些关怀啊，跟感谢那些弱势团体的义工们他们的辛劳。由首领朋友组成的基隆市口琴协会将带来多首跨域的精彩曲目，团体个人也将展现最佳的口琴技艺，送出满满的温暖关怀，也期待透过音乐会让更多人看见口琴的魅力。那我们其实当然是很有特色了，团体的就是合作低音节奏一步二步整个 team， 我们也有个人的演奏。第一个特色就是我们属于一种比较熟龄的，最高年龄都有80几岁，我们有70岁的出国比赛都有得名回来，我们吸引一些同好来加入我们的口琴活动。写口琴的人，不管是老人小孩，他的人生一定会更精彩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